对于印度，相信大伙都不陌生。在刚开展的第14届印度航展上，印度海军参谋长哈里库马尔海军上将再次重申，印度要再造新的国产航母。注意，这里指的并不是排水量65000吨的维沙尔号，而是要重新建造一艘与维克兰特号航母吨位相当，但性能有所提升的新国产航母。据悉，这将是一艘4.5万吨排水量、使用短距起降阻拦回收方式系统、且能搭配无人机作战的轻型航母。同时，印度海军还强调，印度是大国，需要3艘航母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是维沙尔号项目出事情了吗？印度怎么要改建新航母了？之前维沙尔号没搁置时，科钦造船厂董事长马杜奈尔就曾放出豪言，印度可以用8年时间造出下一艘航母，而现在换成了排水量更小的维克兰特姊妹舰，那这8年时间印度能建造出来吗？以及印度为什么这么执着非要3艘航母呢？在维克兰特号服役后，印度上到海军高官，下到负责航母建造工厂的科钦造船厂，都对建造新航母维沙尔号的建造计划充满了信心。马杜奈尔董事长称，经过10余年的技术积累，我们造船厂对建造新一代航母有着充分的把握，只要政府同意项目，我们就能够以最快的速度完成建造。不过，考虑到维克兰特号13年的建造时长，维沙尔号航母的建造时间最短不会少于8年。按照印度海军最初的设想，维沙尔号航母的排水量应为6.5万吨，可搭载约60架舰载机和其他辅助机种。但随着计划的推进，印度的高层们傻眼地发现，建造维沙尔号航母的费用居然远远超过了原先的预算。预计建造的总费用恐怖地超过150亿美元，而且还不包含雷达等核心配置的开支，几乎达到了建造维克兰特号航母费用的3倍，这无疑给了印度当头一棒，随即便宣布搞不了搞不了，就暂时搁置了维沙尔号航母的建造计划。不过印度是谁啊？自诩亚洲一霸，也并未放弃其称霸印度洋的大梦，于是便有了维克兰特号姊妹舰的建造想法，相当于印度未来的新航母，依然是现役航母的改进版。虽然不会有太多的技术突破，但如果这一妥协方案能够完成，再加上已经破旧不堪的维克拉玛蒂亚号航母，届时印度在形势上将实现3航母的理想配置，2艘用于保护东西海岸，另一艘在修或者在港待命。至于实际战斗力就要见仁见智了，毕竟印度的现役的2艘航母是4万吨级搭载30架舰载机、采用滑跃式起飞方式的常规动力航母，连中型航母的标准都很难达到。当然也有人认为，印度所谓的预算限制、周期限制等理由都只不过是印度的一个借口罢了，真正选择搁置的原因是因为印度本身没有突破关键技术的能力。毕竟按照印度海军之前的设想，维沙尔号航母不仅需要配备弹射器，还要实现核动力推进，这确实有些过于为难印度军工企业了。要知道，目前能够完全实现核动力推进的航母也就仅有美国一家。至于法国的戴高乐号，它核航母的动力其实是用核潜艇的动力拼凑而来的，性能可以说是非常勉强，航母的最大航速才27节而已。所以说，印度的想法是非常美好，但却很难实现。不过这一次，印度难得没有表现出强硬的态度，反而是很坦然地将维沙尔号航母项目进行了搁置，倒是挺不多见的。至于印度为什么这么执着于三航母，这个我们最后再讲。印度有信心8年时间再造一艘维克兰特号，给的理由也很充分，我们可以充分利用制造维克兰特号的经验，从而节省大量的金钱和时间，毕竟从0到1难，但从1到2就容易多了。
印度精英们的口才真不是吹的。当初火力军在看到这消息时都差点被说服，幸好在该消息披露后，网上出现了许多调侃的声音，才让火力军回过味来。有网友称印度人在吹牛方面从不吹牛，也有网友称一艘维克兰特号设计加建造就花了20多年，再来一艘估计还得20多年。看样子大部分人都觉得8年时间印度造不出来维克兰特号姊妹舰，那如果造不出来又会进行到哪个阶段呢？应该不是图纸阶段吧。目前维克兰特号已经正式服役，且在2月6日完成了第一次固定翼舰载机的起降，自去年9月2日正式入役开始，公历时157天。虽然时间久了一些，但放在世界上这依旧是一个了不起的成就。因为维克兰特号舰载机起降的成功，标志着印度成为了世界上第4个拥有双航母机以上的国家。单凭这一点，目前除了美中法之外，全球就已经没有哪个国家能做到了。俄罗斯不算，库兹涅佐夫号是苏联造的，英翼日的舰载机都是买的美国货，火力军不想把他们算在里面。而在配置方面，新航母既然是维克兰特号的姊妹舰，加上之前印度精英们的确认，这艘姊妹舰的配置应与维克兰特号相差不大，最多就是系统升升级，再搭配上无人机作战而已。至于舰载机，如果印度自己的新一代双引擎舰载机项目没有研发成功的话，应该会继续暂时沿用米格29K 做舰载机。之前他们自家国产的 LCA 战机早在2016年就被印度海军以重量过重为由选择了放弃。其实从外形上看， LCA 与米格 29K 相比也就略微显得小了一些，而且 LCA 具有特殊等腰三角形构造，非常有利于进行密铺来减少空间的浪费。如果当初选择了 LCA， 在出动效率上确实会有优势，但是 LCA 战机说破了天也就是个最大起飞重量仅 13.5 吨的小家伙，若是刨去自重和内油，留给弹药的载荷仅不足5吨，而且单看出动效率不看作战半径是没有意义的。印度航母也不是美国那种使用方式，不可能让其面对一个几乎没有防空能力的对手。如果把航母抵近海岸线去刷出动率，那就是纯纯的作死行为。LCA 战机如果不带副油箱，作战半径才500公里，即便是执行虐菜任务，如骚扰没什么空军的国家时也力有未逮。以海湾战争为例，伊拉克首都巴格达距离海岸线的距离就有500公里，如果搭载 LCA 的航母要打击巴格达，那这艘航母得停在港口里才行。在预警机方面，维克兰特号航母因为没有使用弹射器，所以无法搭载固定翼舰载预警机，所以选择了俄制卡31预警直升机。不过因为俄乌冲突的原因，印度单方面暂停购买这型预警直升机的谈判，感觉就是趁着俄罗斯抽不出身想要获取更多的利益。姊妹舰的话，这方面应该不会变，如果加装弹射器就得看印度能不能解决技术问题了。因为航母的排水量不大，大空间较小，所以姊妹舰的自卫武器应该还会选择2座占地空间较小的 AK-630 近防炮和2座巴拉克8近程防空导弹发射系统，整体看起来可以做到360度全向防御。不过这些落后的近防武器能有多大效果还是打个问号。当然如果印度能搞来更先进且占地面积不大的近防炮自然是更好的。维克兰特号上用的 ELM2248MF STAR 雷达是一款 ESA 多功能雷达，能大幅度优化 T2 模块的组合方式和后端设备，四面阵列全重6吨，具备水平360度探测，可在250千米内搜索战斗机目标，100千米内搜索高空火箭弹，能自动锁定25千米以内的掠海反舰导弹。这型雷达还被安装在了印度的驱逐舰上，但如果印度能搞来美国的 DBR 相控阵雷达系统，如 ANSPY4 VSR、ANSPY3 MFR 或者是 ANSPY6 相控阵雷达，威力翻上个几十倍都不是问题。
总的来说，印度仅仅只是需要维持航母的存在，而不需要面对拥有强大空军国家的话，如巴西、土耳其、泰国等，姊妹舰的配置就不需要大规模升级，维持平等水平就差不多了。但如果面对的是巴基斯坦，配置还是多升级一些好，因为巴基斯坦那边空军主力是 F-16， 这款战机虽然是单发机，但是其重量、航程、作战半径等参数都要优于 LCA 战机。即便是米格29K 也不行，更不用说 F-16 在电子设备、武器载荷方面具有更大的优势。最后，印度之所以执着于三艘航母，其实是有几个原因的。首先，印度如果不利用建造维克兰特号的经验，继续建造维克兰特号的姊妹舰的话，那之前的投入就亏大了。从设计到建造完毕，花费了23年时间，几十亿美元。最为重要的是，如果选择建造姊妹舰，印度就可以一边建造，一边将其当作试验舰使用，从而为将来的真正强力航母维沙尔号完成技术积累。这也符合武器迭代的流程，唯一需要把关的是时间问题。同时，这也可能是大家认为印度8年造不出姊妹舰的一个原因吧。况且，如果印度真的能在原有的维克兰特号的基础上将23年的建造时间缩短到8年，那么无论是技术积累还是战略威慑，印度都会有一个质的飞跃。所以，这艘姊妹舰是非造不可的。其次，是因为印度这个国家也是存在领土争端问题的，尤其是与巴基斯坦，可以说是矛盾不断，拥有几十处具有争议的边界线，不时就会发生冲突。印度和巴基斯坦的海军就曾在海上发生过战斗，不过由于巴基斯坦没有航母，所以其海军实力要远远小于印度海军。即使到了今天，印海军仍对巴海军具有压倒性的优势。如果印度完成姊妹舰的建造计划，那么印海军的这种优势将会进一步扩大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最后一点就是印度的大国梦，印度对五常的渴望大家是有目共睹的。为了早日实现自己的大国强国的梦想，印度自然需要能展示自己肌肉实力的武器。而在当今时代，航母不再仅仅是对敌打击的平台，而且还是海上实力的符号和大国地位的象征，所以就成了最好的选择。如果印度能成功建造出维克兰特号姊妹舰以及今后强力的维沙尔号，印度就会向自己世界领导者的方向迈进一大步。哪怕这区域会限制在亚太地区，印度依然趋之若鹜。以上三点就是印度为什么执着三航母的原因所在。好了，关于维克兰特号姊妹舰，大家还有什么想要补充的？8年时间是否真的能造出来，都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是火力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